找萝卜，作者吉利。小白兔离开家，肚子饿，想办法跑到菜园里，想去拔萝卜，找啊找，跳呀跳，摸一摸，瞧一瞧，辣椒、茄子和豆角，萝卜到底去哪儿找？小小的船，載這葉上頭，彎彎的月兒，小小的船，小小的船兒兩頭尖。在小小的船裏揸，只看見閃閃的星星，藍藍的天。